我们首先呢，把沙滩巾这样顺着给它对折，是双重的哟。然后对折之后，这样系个扣子。然后咱们再做一个单肩的小披肩，把它扭过来。然后这样呢，在下边两个角给它系扣打结，调整一下。下边呢系好之后，就成了单肩防晒小披肩。世界。